昆林顿旅馆一夜之间发生致命火灾，目前已造成至少六人死亡，多人仍下落不明。消防部门表示，失火大楼并无自动喷淋装置，而且目击者表示，火警警报并未响起。今天节目最后，三三玻璃情仍将为您送上折扣信息，不要错过。大家好，欢迎收看三三玻璃情，我是 Clarence 张梦华。今天是2023年5月16日，星期二。那今天我们主要关注发生在首都惠灵顿的这场致命大火。那今天凌晨的12:15左右，位于惠灵顿地区医院附近的这个 Loafers Lodge 旅馆呢，是发生了火灾。那新西兰的消防部门表示呢，这栋四层的旅馆内共有约94人。那消防部门出动了近20辆消防车，50多名消防人员参与到灭火及救援任务中。那截至目前呢，共有52人获救，其中20人在现场接受了急救部门的治疗，那4人是被送往了急诊。不幸的是呢，火灾也造成了至少6人死亡，另外呢，现在有11人下落不明。消防部门的区域经理 Nick Pryett 呢称，这起事件是惠灵顿10年一遇的大火，同时呢，也是他经历过最糟糕的噩梦。消防和紧急救援部门的国家副指挥官 Brandon Nelly 确认呢，该旅馆内并无自动喷淋系统。那目前新西兰的建筑规范呢，并不要求在像这样的这种旧建筑内加装自动喷淋系统。但正如 Nelly 所说的，如果这个酒店内有加装这种自动的喷淋系统的话，那我们现在会得到一个完全不一样的结果。另外呢，根据旅馆内获救的居民表示呢，大楼内的火灾警报也是没有响起，他是听到了走廊内的这种人们嘈杂的声音之后才知道发生了火灾。那随后 Nelly 也确认啊，火灾是由这个旅馆内的居民手动给触发的。住房部长 Megan Woods 今天呢早晨向媒体确认，这栋旅馆内有独立的防火系统以及独立的警报系统。那这座建筑物在今年年初还接受了检查，并且呢满足所有的要求。警方目前将火灾视为可疑，将调查火灾是否由人为所致。现在由于这个旅馆内的部分屋顶已经是坍塌了，且介于这个对建筑物稳定性的担忧，所以现在警方以及急救部门呢无法进入该旅馆进行这个实地的调查。那这场大火也是被视为了这个5级火警，已经是新西兰的最高等级了。那惠灵顿的市长 Tory Fanno 今天早晨在现场也是接受了采访，当他发现这场火灾造成多人死亡的时候呢，也是变得非常的情绪化。他表示呢，惠灵顿的市议会正在为那些失去生命或者现在流离失所的人们以及他们的家人设立市长救济基金，以确保他们获得所需的支持。今天中午的时候呢，总理 Chris Kippins 以及警察部长 Jenny Anderson 还有惠灵顿当地议员这个财长 Grant Robertson 呢一同前往了事发地。那 Hawkins 表示呢，这场大火是一场绝对的悲剧，而且呢，急救人员面临的这个情况也是相当的棘手的。由于这场悲剧呢，引发了人们对建筑规范的这种关注啊。Hopkins 也表示说，不排除之后呢，对这个建筑安全法规进行更高级别的审查。目前由于交通管制 Tifatu Ora 呢，敦促人们避免前往这个惠灵顿地区医院，除非是在需要紧急护理的情况下。同时呢，因为有这个石棉污染的危险啊，当局也呼吁这个火灾附近的居民关好门窗，外出时呢尽量配戴一个口罩。目前的事故仍在调查中，虽然我们现在还不知道究竟最终的死亡人数是多少，也不知道究竟是怎样的原因造成了这场悲剧，但是可以确定的是呢，这场火灾最终的这个调查结果一定会对新西兰的建筑行业啊，防止未来再发生类似这个悲剧呢，有着重要的作用。最后来关注今天的折扣方面的信息。我们昨天呢为大家介绍了这个 Frenzy 网络购物活动，那今天呢我们再为大家补充一个，那就是这个 Peter Alexander 大家都熟悉的这个睡衣品牌啊，他们也是参加到这个活动中，有6折的这个优惠。最后呢看到的是这个 David Jones 啊， David Jones 的部分男装、女装以及童装呢都是有这个75折的优惠。那除此之外呢，还有一些这个行李箱啦、床上用品等等也是有不同的折扣。那奥克兰的观众朋友们呢，可以到这个 Newmarket 的 David Jones 门店去看一看。感谢您收看今天的三三玻璃情，我是 Clarence， 我们明天见。